海边就在我住的酒店的楼下，走了五步道，然后我就到了海边了。当当，海边，海边，我还带了我的吉他。虽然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光了，但是还是好开心。刚从沙漠出来，然后洗了个澡，洗了头，把自己收拾得像了一个人，然后来到了海边。好久没有见到海啦，大海，大海我爱你。